我叫小三洞，今年1岁了。我原来在一家私人诊所上班，我的任务是抓老鼠。可是诊所老板不给我吃的，他说，你吃饱了就不会抓老鼠了。后来我肚子好饿，没有力气走路了。黑心的老板看见我病了，就把我赶出来了。我差一点丢来小命，幸亏遇见了妈妈，她带我去看医生，还给我好多好吃的罐罐。妈妈说我会好起来的，我要加油哦。